PP 有3螺旋洗刀磨削方法。首先第一步，把那个我们装在有塞上面这个整套的磨刀机夹头整组拆下。这整组本来是装在这上面的，往下拆，就是这颗螺丝打开，这个直接就能取出来，这个就直接能取出来了。然后装上我们那个附件洗刀研磨器，加上洗刀，然后拧紧，扳正那个角度扳正的时候，这个角度因为在10度左右，因为磨洗刀的时候，这个螺旋面的时候是靠在这个那个砂轮的棱角上磨的，磨削时。首先第一步，然后把我们那个导向杆，这个是导向杆，调节位置调好，对准这个洗刀那个刃上磨削那个洗刀面的那个刃上，螺旋槽里面等于说是这里的螺旋槽。磨削的时候还有靠前面要空开一个位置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那个4个刃要磨嘛，磨的时候是再换一个刃，然后再拧紧。基本上这个刃对的时候，基本上这个刃的是平行于这个中心面。如果我们磨后背角，就是那个螺旋洗刀那个后背角的时候，这个导向杆可以往上提的时候，它就是磨削的时候，等于说是整个面往上翘了。磨削的时候，它就磨住那个后背角，这里的后背角。平行的时候，对刀的时候是平行，那就是磨在这个螺旋推销刃上。对准之后锁紧，然后靠在边上。然后进行磨削。再换一个另外一个刃面。